もかんでもみんな踊りを踊っているよ。お鍋の中からトマトインチキおじさん登場。いつだって忘れないエジソンは偉い人。そんなの常識。タッタタラリラピーシャラピーシャラパッパパラパピーシャラピーシャラパッパパラパピーシャラピーシャラおへそがキラリタッタタラリラピーシャラピーシャラパッパパラパピーシャラピーシャラ踊るばかり。ピーシャラピーお腹が減ったよ。ピーシャラピーシャラパッパパラパピーシャラピーシャラ踊るばかり。ピーシャラピーお腹が減ったよ。小丸子寻找唐诗卷的地方。这里放着不管的话，长虫子也说不定呢。真讨厌，怎么搞的？跟他说过要放到洗衣机里去的，真拿他没办法。这是什么？哎，我回来了。你这孩子真是糟糕透顶！妈妈，我的脚麻了。脚麻也忍着。这个分数是怎么回事？而且你还藏起来不给我看，妈妈可不记得曾经这样教过你。就算妈妈你不记得这样教过，也已经把我教成这样了，没办法的嘛。闭嘴！我回来了。怎么了？嘿嘿嘿，小丸子又闯祸了吧？我什么都没做，我还是像平常一样的那个我。啊？像平常一样房间乱，像平常一样考试分数那么低。难怪你一直会被妈妈骂呢。那行了吧，妈妈，我去洗手啦，给我点心。你今天没有点心吃，一点都没有反省态度的小孩，我们家没有给他吃的点心。不会吧，我真的好好反省了。要真反省了的话，就马上去做作业，下次考试拿一个可以见人的成绩回来。别这样！哼，妈妈真过分，居然不给我点心吃。她一定是自己偷偷的把馒头吃掉了。这是猪妈妈。就是因为这种态度，你才会被骂的。丸子，丸子，爷爷。嘘，丸子，我这里有别人给我的点心，背着妈妈，我们一起来吃吧。真的吗？不要告诉妈妈哦。不要告诉我什么？妈妈，恶魔出现。爷爷，你不要一直惯着小丸子。小丸子，快点去做作业。小丸子。第二天，美欢同学到，程琦同学到，英同学到。下一次可要加油了。穗波同学35分，这次又糟糕了。藏考卷的地方。考得不好的时候，小玉会把试卷藏哪儿呢？我家老是被发现。这样啊，我知道这是商业机密啦，我不会告诉别人的，所以拜托了，告诉我吧。我也不知道要藏在什么地方。我没有藏过，对不起啊，没能帮上你的忙。也对呀，小玉的分数根本用不着藏起来嘛。也不是这么回事的。是我的话会埋在院子里藏起来。冰冰，你的分数确实每次都有必要藏啊。要你说。藏在院子里。先用塑料袋装起来。原来如此，这个办法我倒没有想过呢。就好像时光胶囊一样啊！被你这么一夸，我都难为情了。没有再夸你了，不过长大以后挖出来那个还真是丢脸的。
是啊，就算还没长大，一下雨就露出来了，结果被妈妈看到，我还被骂了一顿。你这孩子居然把试卷给埋起来了！对不起呀，这办法不行。埋在院子里一下雨就会暴露的，所以还是算了吧，小英，这是我的经验之谈。我倒没有考虑到天灾这种因素。知道了，那就不要埋了。发生那样的事情可以算天灾吗？我会把试卷夹在旧报纸里藏起来不？旧报纸啊，这个办法不错。听上去确实很隐蔽呀。报纸和宣传单里可以藏好多试卷啊！今天晚上就来藏藏看。等一下了不？听我讲完吗不？这个嘛。富田太太，这是你家的。回收废品的时候被发现了不？还被大家都看到了。妈妈气得七窍生烟，大骂了我一顿，可惨了不？那可真糟糕。藏哪儿都好，千万不要藏在旧报纸里面呢。如果带回家的话，肯定找不到地方藏的。照这么说，那就只有乖乖把试卷拿给妈妈看了呀。就是因为不能给妈妈看，才这么麻烦嘛。还是不要在这种事情上伤脑筋的好。不带回去就好啦，只要放在学校的课桌里。这样也行啊？有道理呀。那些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攒的？攒太多的话，铅笔盒和课本就放不下了。那不就糟糕了吗？课桌里居然少了这么重要的东西，很可疑呀不？结果还是很容易穿帮。真是的，这个主意也不行。看来我真是走投无路了。所以说，踏实努力才是王道。唉，那我去买东西了，你好好看家哦。路上小心。妈妈走了。这份试卷绝对不能给妈妈看到。我想想，藏在哪儿好呢？藏在这个房间反而很容易被发现的。用胶带粘在这里，应该就不容易被发现了吧？不过妈妈扫除的时候就会。不行啊。藏在电视下面好像可以，几乎不太会有人来搬动电视嘛。可是藏在这里的话，每天看电视的时候……话说从前有一只猴子，长着猪的尾巴。老是担心被发现，心惊胆战的，连多利夫都不能专心的去看了。算了，实在是找不到藏在哪里好呀。稍微休息一下。这个一直贴在这儿吧？这里好像不错。对了，站起来的话，完成！这样子就完成了一件大事啊！现在去喝杯麦茶好啦，就一个人干杯庆祝一下吧。麦茶，麦茶，咦，家里的麦茶都喝完了吗？真是的，人家干杯的心情都没了。哦，是那个吧？切，这是什么？上面写着2年前就已经过期了。等等，还有这个上面写着也过期了。小丸子。喂，妈妈，冰箱里为什么放着好多过期的蘸面酱啦、竹轮还有鱼糕啊？啊，是吗？你怎么还若无其事的呀？这个奇怪的水是什么？水？哎呀，黄瓜融化掉了，因为放太久了。那个是黄瓜吗？你居然放任黄瓜不管，结果变成这样，真是太过分了。黄瓜的一生肯定很寂寞。黄瓜碰伤了，不能吃了，可是呢，又舍不得马上丢掉。哎呦，主妇的心情嘛。
请你体谅一下作为主妇的心情。主妇的心情还真是难懂啊！炸豆腐也还有呢。真是的，都有了还买新的回来。没关系的，总会吃掉的。说是这么说嘛，肯定最后又是过期丢掉。什么嘛，妈妈真是邋遢。你这孩子怎么这么多话？你在这做什么？什么做什么？我刚才想喝麦茶来着。啊，对了对了，麦茶喝完了吧？得再泡一些。真是的，都是因为你，干杯的心情都没了。干杯的心情？为什么要干杯啊，小丸子？没有为什么。你一定有什么事瞒着我吧？真讨厌，人家才没有事情瞒着你呢。你好像老是在看那边啊。才没有在看什么呢。真可疑。那个地方原来没有粘胶带吧？有古怪。哎呀，等一下！别拦我，让我看看。那张折起来的纸，难道是？真是的，你还真是百折不挠。为什么又藏起来？说。妈妈，你不也把猪肉和鱼糕藏起来了吗？这完全就是两码事。这其实是一码事。小丸子喜欢藏东西，也是因为遗传了妈妈呀。妈妈可从来没有考过35分这么低的分数。真是这样吗？你这孩子真是可恶。小丸子有时间寻找藏试卷的地方，有时间和妈妈狡辩，就是没有时间去学习。这可真是不可思议的事。拍合照引起的风波。春天远足郊游的时候，户川老师为大家拍的照片已经由班长我整齐的贴好喽。嘿嘿，牧场还真是很好玩啊！同学们，请在想要的照片的旁边写上自己的名字。看起来就像相声组合一样。刚好有蜜蜂飞过来，我吓了一跳嘛。啊，我当时还在想着一定不要眨眼的。这张照片越看越好笑啊！不，这种照片不要贴上去啦。藤木同学，你挤奶的时候看起来好胆战心惊啊。怎么只有这一张照片拍到我了？花轮同学，我为了你特意拜托户川老师拍的哦。不要客气，尽管定吧，宝贝。美环同学和我的合照也不错哟，鼻孔好大呀！两个人笑得好灿烂啊！气氛跟平时不一样啊，感觉是好朋友呢。莫非你们两个人？开什么玩笑啊！那个时候刚好小马母子一起打哈欠了。永泽，你是想跟我拍照，故意凑近了吧？哼，我干嘛要和你拍照啊？你是不是误会了？是你故意凑近我吧？你说什么？他们好像要吵起来了。明明拍得很好的嘛。哦，小丸子的远足照片好想看呐！可我不太想给别人看呢。啊？那反而更想看嘞。什么嘛，姐姐？哎呀，小丸子的照片不都是那样的吗？那是什么意思啊？你呀，要么就是张着嘴，要么就是一个人闭着眼睛。不知道像谁呢？什么？几天以后，读书的时间。是小王子啊！啊，法国作家圣埃克徐佩里的书。讨厌！我心中的第一王子当然是花轮同学啦。圣埃克徐佩里他说过这样的话：爱不是两个人相互凝望，而是两个人遥望同一个方向。两个人遥望着同一个方向，那就是爱吗？这样的话，那张照片
不是正好看着同一个方向吗？永泽和长崎同学，莫非他们俩之间真的有爱？遥望同一个方向就是爱吗？我也不知道，不过好像就是这样的。我和冰淇之间有爱吗？不？有啊，这个。你们在模仿照片？你们两个真是大笨蛋！怎么？你们在嘲笑我吗？不是这样的，永泽同学，那个是法国一个叫什么佩里的人说过的话。爱情嘛，那就是我想想，同一个方向对吧？没错，大概是朝同一个方向看就是爱。和艾克旭佩里的话完全不一样。什么爱嘛？长崎同学，你不要乱说话。我还在犹豫要不要那张照片，还是不买了。啊，太好了，这样我就放心了。什么？真是的！你生什么气啊？看起来像牛一样，你就那样在牧场里待着多好呀！永泽，别这样，你们两个打是亲，骂是爱哦。你们之间有爱呢不？哼！你别跟着我！你别跟着我才对！就是这样，永泽和长崎同学之间，别说爱了，关系反而越来越糟糕了。都是那个什么佩里的错。永泽就是那个家里失了火的孩子吧？都怪你在旁边煽风点火的。姐姐，你说互相凝视的爱和遥望同一个方向的爱，哪个更好呢？这两个有什么不同吗？互相凝视。遥望同一个方向，如果对方是橡树，都很棒。哪一种都不可能实现。同学们，照片的订购到今天为止了，大家都订好了吗？忘记订了。请。好想和替山同学合照啊！花轮同学，你还没有订吧？没关系的，不用客气。小姐，时间已经到了，之后的话呢，就由班长我来统计吧。这是，我还以为这是虫子，结果是字。上面写着永泽。永泽同学，喂，你干嘛订那张照片呢？什么？永泽真的喜欢长崎吗？不，果然是爱呀！才不是呢，不是那样的。我没有多少纪念照片，在火灾中都烧光了呀。你对不起。永泽。给你。用不着。永泽。看起来好像气氛不错呀。那张照片给你做纪念吧。我才不想被同情呢。要是没有拍那张照片就好了。不行，这是虎川老师一片好心帮我们拍的啦。花轮同学，你快点订嘛！花轮同学，这张照片里的美环同学也拍得不错哟，鼻孔很大。烦死了你！花轮同学，赶紧订嘛，订这个。宝贝，拍的不好又怎么了？能被拍到已经不错了。山根是不是没有去远足啊？好像是哎。我远足的时候还跟山根讲话啦，他说肚子疼。肚子好疼。所以说，山根同学虽然去了，但是却一张照片也没有拍到嘛。就是啊，被拍到了还吵架，身在福中不知福。有人比我照片还少，真是松了一口气呀。喂，我说藤木，你说什么呢？等等，山根，
有拍到你的照片。哦，你看，这个挺好的嘛。你自己不是刚才也说有被拍到就不错了啊？快定下来吧，山根。我和小玉的照片拍的也很奇怪。是呀。还有程七同学的照片也定下来吧。哎，我吗？哎呀，没关系的，留个纪念嘛。山根，你也来定吧。OK， 这张照片是山根同学的了。皆大欢喜，我走了，拜拜。华伦同学也定一下嘛，华伦同学。哦。我说小丸子，之前你说过的圣埃克须佩里的话，哦，佩里先生啊，我已经去问过芳子了，是不是这个意思呢？什么意思？只凝视着对方，其他什么都不在意。比起这个，拥有共同的目标，有共同的信仰，那才是真爱。小丸子只顾着凝视漫画了。藤木同学，什么事啊，永泽同学？没什么。是吗？真无聊啊。而这两个人既不互相凝视，也没有遥望同一个地方。一吃到甜甜的巧克力，就会觉得很幸福。看来巧克力里还有打开人们心扉的东西。听说花轮家的秀大叔会做一种巧克力饮料，大家要一起来喝，这样就可以一起幸福啦。下一集樱桃小丸子是禁忌的巧克力魔法，敬请期待哟。